呢，我们特别到龙山文创基地呢，就是希望推广歌仔戏。我们希望说台湾最美丽的文化能够一直持续下去。所以我的恩师一直交代我说，无论如何，无论用什么方式，只要能够推广歌仔戏，你一定要义无反顾的去，因为歌仔戏是唯一源自于台湾的戏曲。我们希望呢，除了我们专业演员重视之外，我们所有的台湾人都能够共襄盛举，来喜爱歌仔戏。歌仔戏图书馆开幕典礼。好，感谢各位的莅临，谢谢大家。